我把国外的事情翘班没有做，我回去要被骂了。好吧。鬼岛身份证我想到，我记得我是破晓的晓啊，日土土拍，日土土物。你车有没有锁啊？当然有啊，哦，爸，好。爸。电池坏掉了，你怎换一个角度？不是啊，我刚好看到他的那这里个，呀、啊，在这里啊，可是，有了，有了，有对了，吧？对，我也看到了。啊，可是你是不是要摸我屁股才行？没有吧？好啦，好啦，你看。哇，你好厉害我是小天才。哦。他改了之后变得好难翻哦，之前随便翻随便有哎。那里面我们翻过了吗？还没啊，好。我的车好像不见了，我忘记我车停哪里你了。没有保存吗？有啊，我走忘了进我停去，哪在里酒店前面。了。哦，是吗？是吧？还是我记错了？好像是，不是是，不吧？是，酒店是刚刚的。那我也不记得了。没事没事，记得哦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大概知道在哪里了。好像就在这条哎。找一下就好了。这边，啊，这边，对对这边。对。哎，那个拜金喵喵是什么啊？爱情喵喵，嗯，要去看吗？好啊，好啊，聊一下哦。好。真假的？我写小东哦。哇，好吧，那我再改一下。等一下，你差哪一个字啊？不要去比较好，为什么？管我？不是啊，我在里面不知道背景面貌是什么啊，你不能叫我不要去啊，懂吗？你就不知道白金喵喵是什么吗？我怎么会知道？我今天才来这边第一天，你没去看过啊？我没去看过啊。嗯。我
好像几乎都跟你混在一起了吧？你是几点入关的啊？4点半啊，然后好像是7点还8点就在打工的地方遇到你啊。哦，你这都爱吃东西耶。那么饿啊。都晚上了，为什么不好好休息呢？哎，是不是常常出现在我的台日？问说晚上不好好我休是息啊？200斤的死胖子。我破百斤的死胖子，啊？怎么你看起来那么瘦幻术。啊？啊？幻术？我说你刚刚说你是狐狸精，就是这个原因啊？哼。你是狐狸精，你就不能那个啊？哎，他的车真好看。说刚刚绿色那一台啊，就是跟那个嘞，那个韩小姐的车很像的那个那他偷来的啊。哦，啊，对啊，他刚刚都说那个是他偷来的，哎，我还有看到一个铲屎大王，哎，那是什么啊？那又是什么东西？地图上的呀，啊在中部。我们啊啊！看完《北京喵喵》去那里看看。好啊，铲屎不就猫吗？养动物啊，去看看。好啊。到了，有车哎！我闻到很危险的气息。这边吧，刚刚看到路口在这里啊。我还没等你吗？好的啊。我要去尿尿，传讯息给他，我在外面等他。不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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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喂，那我不进来。喂，有声音吗？喂，有声音啊，吗？有，哎、欸，进来啊！我怕车被外星人拖走啊。保存锁起来啊。好，好了，来了，我会怕啊，不要怕。我操！太贵了吧，他的酒。都不敢吃嘛，你知道吗？
慢慢走，慢慢走。喂。哎、欸，你看猛男呢、欸？你看，我看猛男要干嘛啦？啊，外面都阿姨啊，只剩猛男可以看了。那你看才对啊，不是我看啊。我看完了。不是你叫一个男生看猛男干嘛？不想上厕所啊！我跟他讲一下啦。哎、欸，我去上厕所哦。好啊，厕所在刚刚那里。尿尿播广告。哇，几个骚在这里？哎、欸，从镜子看我怎么那么丑啊？哎呀，我有洗手。Hello，Hello。他去尿尿了吧？这个，哦，靠着。给呀。应该跟他讲哈欠会传染的。我从刚刚到现在，因为他的哈欠，我打了好多次哈欠哦。我的妈！
你是不是也去上厕所啊？啊，可是你上厕所应该在里面上吧？是不是我尿尿尿太久你不理我了？还是说我做错了什么事让你讨厌了吗？哎，不要不理我啊！说句话啊！现在这个岛上就你跟我感情最好哎，是不是要钱？要钱我等下去赚吗？刚刚买了计程车没钱了啊！我现在身上钱剩下，哦，我刚在剩发下呆。哦，白痴啊！没有，差点就给你钱了。好了吗？你看完了啊，吗？你给我钱干嘛？没有说差点就给你钱了。你为什么要给我钱我啊？想说，你为什么不理我？是不是我没有给你钱？那怎么要给你钱的时候？你应该也比我有钱吧？我剩3000块欸，快给我钱！我剩3000块，等下要加油。你295块，那我再多给你100块，你就比我有钱了。走了走了。不见嘞，你还在欸。啊，等我一下哦，你要不要先下车？因为我刚刚不是说会被外星人拖掉吗？没有啊，不是，啊？是我刚刚不是说我的车会被外星人拖掉？对啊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好像进去的话，有机会被外星人拖掉，像我现在就被拖掉了。啊？为什么？我看你的车还在啊。在啊，但是车在，但是我在破解我的车子，你知道吗？不懂。就是你看我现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我在破坏我的锁。为什么？算是外星人的攻那怎么击吧，办？我正在弄啊。如果等一下有警察来的话，我跟他讲一下就好了。有时候会变这样啊，麻烦。没事没事，这应该不会启动警报啦，坐自己的车。查你车牌，知道这是你的呀。对啊，等一下这样讲就好啦。哦，然后开卡车附近还有几个点很棒哦，带你去捡。可是我们要去看铲屎喵喵。啊，对呢，那铲屎喵喵，铲屎大王吗？对对对。哇，这么低远哦，系安全带哦。好。那东西吃完了、我刚刚去喂我脑海中的猫猫，哎，我怎么一直有幽浮的声音？是因为这个幽浮吗？喔。对啊，嗡好。嗡嗡嗡嗡嗡嗡嗡。所以我刚刚说外星人，你一直不信，外星人就在对面啊。我想说那假的。没有，外星人是真的存在的。奇怪，车子都没有定速系统欸。我想还要，有定速系统啊、对啊，去别的国家开的车子都有定速系统，轨道就没有。哦！你去过哪些国家啊？以前的轨道。
香港吗？对啊。这有点难解释啊。就说香港就好啦。我怕你听不懂啊。反正那时候香港可以定宿，所以刚刚考驾照的时候没办法定宿，一直超速。哎呀，你第二你是次，不是三宝？我不是。然后就是上高速公路、下高速公路的时候，不小心就超速一点点，就算我失败。然后再加上我们那时候是3个人考车，然后就被后面的撞下去，我就全部重来了。他没有赔你钱吗？没有啊，我不会收这种钱啊，又不是他愿意的。因为3个人考车、考路考班就会状况很多啊。你们不是搭同一台车哦？3个人啊，刚刚不是也最多一直2个人搭吗？2个人搭一台啊，啊，还有一个人就是自己开车啊。哎，快到了！啦啦，这里。这就是铲屎大王哦，对啊，好多猫猫，就一个猫猫，宠物店没兴趣。哎，这边好像有服装店呢，你不是要顺便换衣服吗？不换了，要一直花钱。好吧，什么声音我怎啊？么突然车灯爆一个？你要换衣服啊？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哦。我刚好像看到哦，对，垃圾桶，看看偏远的地方有没有好吃的。我忘你。了讲，没事没事。你要借我过啊，不然我等下碰到你又说我。我不是哦。走了，我们要去哪里？你还想捡垃圾吗？都行啊，我们去赚钱好了，我想要赶快买一台车。好啊，回车库。你想买什么车？就好看的车哦。我不知道哎，至少先买一个可以代步的吧。你会怕耗油的话，就买脚踏车吧。可是脚踏车那样1万块。我没有看清楚是多少啊，可是你既然都要做坏坏的事，就不用买啦，只用抢的啊，对不对？你说的有道理。
还是我直接去做坏坏的事啊？你要去做什么？不知道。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有什么可以做啊？那你先回去把车停好，然后我们再开车出来。不是，开什么车？脏车吗？对啊。感谢牛奶帕克续订。脏车哦，好啊。可是如果被抓到的话，就没钱了哦。好呀。好。就没做过，你有做过？没有。嗯。那么想得到院长的认可，对不对？我是想赚钱。好，你觉得有什么门路吗？还是要问刚刚认识的那一些人？哎、欸，你刚刚有跟那个吗？那个代步考试的那个？他有我的电话。啊，你有他的电话吗？感觉他们刚刚有去干坏事哎、欸。等一下去问好了。好啊。哇、wow、哦！我没有他的电话。对啊，既然没叫他传简讯给你。要不要去那个考驾照那里？他搞不好还在。啊，嗯，他推特有留手机吗？他不是有发推特，看一下。不知道哎、欸，先回车库吧，然后看怎么样。好。你前面有警车。不用怕，不用怕，我没做坏事，没闯红灯。好。哎、欸，好多人哦。对啊，顺便等一下去问问他们好了。好啊，原本想说好好赚钱的，可是我觉得那样实在是太慢了，而且交不了什么朋友。其实，在那里，可以问那个啊，刚刚不是有个哎陈、欸、什么？陈？陈浩南。哦。对啊，然后都做黑帮的那些。他是吗？他不是说他是香港黑帮的？我不知道、欸。陈小春、陈、欸、小点，嗨，小东在这边，还、啊、是可以方便跟你留下你的电话。嗨、欸，可以吗？好。哎、欸，你赛琳娜，好好好，我刚刚去捡垃圾啊，几号几号？捡吃的，我们去旁边，我们去旁边讲。好。你说你讲什么？我去捡垃圾。因为我想要买吃的，可是他跟我说，他跟我说，对呀、啊，没事，你先忙啊，我先开。不要呀，不要杀小动物呀，你真的很坏哎、欸。没有，我不杀小动物，是太大只的。爸爸快打耶！哎，来了来了。爸爸，爸爸阿姨很喜欢搞。哎，蓝小姐在这边呢、啊。他刚刚还给我500块，叫我跟他说她很漂亮，我就跟他说。讲话太大声了啦。啦哦，太大声了。拍我那张对不对？那个那张很少吧。然后后来我的车子不见了啦。你的车，你说你货车吗？那6000块不见了啦，对啦，我也不知道。租车的那边。早安，早安。你好像对这个城市很熟哎、欸，怎么都知道的样子？哦、是吗？对呀，谁跟你说我熟门熟路？你看起来就很老成啊，对不对？就好像很懂什么东西。我也是刚来没多久啦。
我也是坐今天那班飞机的、啊。小洞，你们在干嘛？原来是这样，我在帮你听啊，有没有可以的人啊？哦，他们。啊，他就是那个啊，帮你逮捕的这个。哎嗨，你就是陪考的那个嘛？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他说没有你的电话啦。欸、听说，哎、欸，你没有我的电话吗？没有，你没他的电话啦。我看一下，922546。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小蜜桃，姓汪，汪蜜桃，叫我小蜜桃就好了。还是很多人哎、欸，开心。哎、欸，你。这里适合讲吗？好了好了，不适合啊。那等一下好了。那警察都有。你要讲什么、啊？等一下。或是你把你的喉咙用小声一点啊。我们去对面讲。你有做过坏坏的事情吗？有啊，跟出去卖了一下毒品啊。哎、欸，怎么卖啊？好玩吗？那个很难卖耶，因为你可不可以教我？你也想弄你？我想赚钱。他想赚钱、哦。但是那个很危险呢，我刚才被抓进去呢。啊，是哦。他们还有什么事情可以做？你还要做、哦？我听说抢银行赚最快。对啊，但是你抢银行，我们刚刚去查看了一下，好像还需要别的东西。我们现在在正在。你跟谁？啊，我先不能说啊，那个。你带我一起去吧，托我想赚钱。啊，你旁边不是还有一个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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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没有经验。他对他我没经验做过坏事情。啊，你们先聊啊。好。付出什么啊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可是抢赢了跑了跑掉了不就不会被罚吗？哇，有点困了，还是安安稳稳的放我们的社桶吧。哦，不是义务，感觉就比较轻松哎，不用挂着说要上班跑那个的压力。看一下还有什么，看到什么可以玩。身上的鱼跟叶子怎么来的啊？毒品。吧，在想这个点是越远卖越好啊。走私车，讲完了，讲完了。哎，他说有消息再给我发简讯。好啊，在干嘛？自己小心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怎么那么多人啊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来听一下。嗯。哎、欸，那个是美美哎，刚刚在那个送货的时候看到的。哦，就是他哦。对啊。哎、欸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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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刀收起来。我说的这是危险物品，不要在市区拿出来啊。知道，我看到就没收了。啊，好啊，你没收没关系啊。不能拿，不能拿。美美。没收公司。美美。怎么了？对啊。我刚刚送货啊，然后撞到你们了、啊。对对对，我们去旁边讲话好不好？这里。哎，小蜜桃，小蜜桃，啊、你喉咙再小声一点点。哦，好，这里。哎、龙鼻警官，龙鼻警官啊。对啊，虽然这样，
穿着蛮有素养的、啊，不错啊。哎、欸，对啊，怎么了？龙比，你是不是喜欢他、啊？没有啊，我就想催一下他、啊。那啊啊，不救济一下吗？没有啊，靠，我们是慈善机构啊。我们生活也艰难、啊。警察不是为人民所着想的吗？是为人民着想，可是没有人为我们着想啊，我们要吃饭啊。你们也可以抖内我们啊。你们有想要赞助警局的话，好不好？有啊，我一直在赞助啊，我身上那个罚单都是在赞助警察局啊。不是，好不好？那是赞助谁？哎、欸，我先回警局，我先回警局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怎么办？老大，你要不要看一下我身上的罚单？你忍心不赞助个1000块吗？我看一下你身上什么罚单啊？对。不错啦，2张5000，记得缴啊。哎、欸、那你的多少？你比他多吗？就是那种什么闯红灯啊，什么装车啊。你们都要5000啊，没有谁比较卡，好不好？赶快缴一缴啊！下一次再看到经过我们劝导局之后，怎么样？下次看到就直接开再加一条。小东，哎、欸，都在干嘛、啊？刚刚在干嘛吗？对啊，刚刚就小蜜桃说想到处看啊，先去拜金喵喵啊，又跑去蚕丝大王。真的？对啊。啊，你们这样有钱哦？没钱啊。OK。懂了吧？懂了，懂了。还要赔油费，你知道吗？还要赔油费，你们怎么去的？就我买计程车啊。哦，你有买电车？我靠，我刚才看到超级多电车哎、欸！应该听说现在是有4台啊。那我觉得应该没那么少。哦。我看到好多台。电车估计很竞争啊。还好啦。那没有广告吗？这没有啊，我这只是代步用的啊。哦，好吧。便宜，代步。也是要15000啊。对啊。跟我的拖车一样。可是便宜的有什么啊？没了啊！便宜的新闻车、计程车跟拖车啊，大家都是公家车啊，不然就那个吧，那个摩托车。对，可是摩托车便宜多少、啊？2万就有了，2万就如果你要看哪、啊，你要怎样、欸？小绵羊好像1000多吧？这么便宜？是吗？我没记错，应该是啊，1000还4000吧？刚没看到哎、欸。那如果你要好一点，然后稍微能骑，我记得2万有那种破烂车吧，嗯，应该不错开啊。哦，哎、欸，回来了，在聊车子，哪一台好开？哦、便宜好开。哦。那刚跟妹妹聊的怎样？她、哦、说下次再讲。她在你后面。嗯，没有，妹妹跟我说下次再说，她也不记得了。你为什么要在这里？你在做什么？这个姐姐怎么了？神游吧？她发呆吧？哦呦，回来了。没事，不要理我。走吧。要干嘛？搬垃圾？嗯，知道。啊，你知道开卡车走啊？知道买车？我在想。你在想啊？给你想啊？你还有时间想啊？嗯，先去。不知道哎、欸，到底要不要？嗯，骑单车吧。我们碰到人，我们就卖身上的东西给他。你好啊。走吧。反正一个最贵是多少钱啊？最便宜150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我就卖140。你要去哪儿？还能去哪、啊？不知道、啊。嗯，
你说车子现在一台脚踏车，哎，你不是那个残障的那个叔叔吗？对啊。嗯，怎么你还好吗？还可以啊。你现在不卖糖果了？哎，你停旁边啦，我们聊天。哎，等一下，网路好像有点问题。什么？他说等一下，有点问题。哦，好。哎，你好了，跟我说，我去找看看有没有客人在啊。好好好。哎，还是你先去，然后晚一点我再找你。对啊，我说你好了再跟我讲啊。没有，我说我等下可能会离开你，你先去接客人，或是跟你朋友聊聊天好了。我想去打听一些消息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嗯，好，晚点见，拜。好，拜拜。我是喽。打开计程车服务。请有礼貌接近客人。要去倒位？啊，小姐怎么称呼啊？哎，小姐，啊，姓林哦，林小姐你好。那你要去这个地方干什么？哦，去接女儿下班啊！啊，好，啊，一个人吗？哦，单亲家庭啊，啊，一个人照顾会不会很辛苦？还是我问太多你觉得有点烦？要说，要一个人开车就无聊嘛，希望有人多陪陪聊天啊！啊，刚刚也是一直跟着一个人东跑西跑啊，我常常问，不好意思。东跑西跑的啊，然后送到很远的地方跟我说很无聊，真的是啊，你懂哦，啊，小孩子嘛就这样子啊。啊，你会不会唱歌？啊，不会哦，要不要唱两首来听听？我知道你不会唱歌啊，啊，可是你唱的好听，我可以算你便宜哦。哎呦呦呦呦，你看那个车子就开很快，你看我都慢慢开。不会出事情。啊，等下表现得好，有没有小费？我虽然闯红灯，可是我是安全驾驶。要小费会多给一点点吗？哎、欸，到了，你看是不是很快？有聊天，不会无聊，时间就过得很快。然后嘞，你的点在哪里？哦，这边哦，好，哦，700耶，哇，好难赚哦。我开卡车那比较快耶，天哪、啊！还有没有人要叫计程车啊？还有没有人要叫计程车啊？可以跟我要我的鼠标吗？你去搜寻狼儿，你去问狼儿，狼儿不正常联合会吧？我的鼠标就是他给我，他帮我画的。哎、欸、呦呦呦呦呦呦呦，又一笔又一笔又一笔又一个人，哎、欸，他在下面呢、欸，在哪里啊？请问，我是要怎么下去？
问号。哦，有有有有有，我以为那条路是假的嘞，等我。对不起，我误会了，且误会大了。来，先生叫车吗？先生叫车？啊，你想要去公园哦？啊，贵姓？何先生哦？何先生，我是你跟何老师什么关系？哎、欸，先生，我肚子有点饿哎、欸，我想下车翻个垃圾桶，可以吗？哦，前面右转了啊，这里这里。那、啊、你去公园干嘛？去公园散步哦。啊啊，一个人哦。啊，什么干你屁事？不是啊，啊关心你啊，你看，来讲讲到。讲到过头啦，你看，不要那么凶啊！这边是高速公路，速度可以快一点哦。嗯，啊，后面有点唱机，如果想唱歌的话，可以唱一下哦。听说最近流行那一首。那首叫什么？忘记了。那个流行歌，那个流行歌叫做《新鸳鸯蝴蝶梦》。哎，怎么有一台机？哦，先生，我不小心过头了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回转，不是刚刚那个救护车害的，不好意思。怎么了？要跟客人聊天啊，很无聊哎、欸。哦，先生，你说冷气太强吗？好好好，我关掉，我关掉。啊，如果你会热的话，打开车窗哦，可以吗？啊，我冷气其实开得很低温啊，因为我不想杀北极熊啊。不是歌名，哦对啊，怎么了？哦，怎么了啊？白痴哦！啊，你还是不肯唱歌哦？你唱一下，算你便宜50块呢，要不要？啊，100块？啊，不用钱要不要？啊，不然我给你100块，你唱歌嘛？还是不要？好好好好好，那你给我钱。到了到了到了。来，请给我钱。哦，不好意思，谢谢谢谢谢谢老板。哎、欸，老板，到了呢，来不进去啊、哦，这边不好看呐、啊，那做垃圾分类。谢老板。好像有点饿哎、欸，有没有人要叫车？有没有人要叫车？好。我还是开到那边好了，开到这个路上，如果没人叫车，我就去开卡车。哎、欸，完美！因为你耳机出问题，听不到客人讲话。不是，是我在自言自语。有没有人叫车啊？叫车便宜哦。
我车上有 KTV 可以听歌哦，可以唱歌哦，有没有驾车啊？哎、欸，有，刚好刚好。哎、欸，先生，你穿得很条纹，让我猜猜，你的绰号叫斑马啊？要去贝利大街是不是？好，我刚好也顺路要去那边，不然就带你吧。那刚刚那个客人给他钱，他也不唱歌，算他免钱，他也不唱歌。哦，有啊，有这种人啊，不相信哦？啊，刚刚那个人就是这样子啊。然后刚刚顾跟他说话。